江南霹雳堂雷家雷无节前来拜山。听不清你们在说什么。这就是问剑望城山，大点声行不行？我们第一次来做客，是不是应该客气点儿？谁请你来做客了？你是雪月城弟子，剑仙的弟弟，拿出点气势。没错，我是雪月城的弟子，剑仙的弟弟。什么世面没见过呀？你们要干什么？听雨剑，江南霹雳堂雷家雷无节前来。哎，怎么是你？我不过效仿一下李兄问剑望城山，你这是要杀我呀？什么人？是叔祖。你就是赵玉珍啊？听雨，怎么会这样？我方才感受到听雨的剑意，还以为是他来了。花神节的烟花，好美啊！始终如初见，从此策马江湖梦不复原。在想什么？想起小时候，每年元宵节我都会去烟火大会。我小时候啊，总被人挡着，我二爹就把我放在肩膀上。你呢？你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雷门的人要是知道自己的火气被这么用，一定会被气死的。啊！我要表演啊！我要表演！我要表演！再说，我是你朋友，可你欠我钱，这本来就是两回事。那这碗阳春面500两，我让你吃了。行，500两就500两，我又不是付不起这钱，就当是你那天在望城山下的救命之恩了。那天你要是弃我而去，苏昌黎在哪儿，我必死无疑。那你别吃面。干什么呀？我救你是因为你是我朋友。就算你萧瑟是街头卖艺、玩杂耍赚钱的穷光蛋，只要你是我的朋友，我都会救你的。但是你把情谊换成银子，你别说是500两，5万两我都不跟你换。那你的意思是，你愿意为我这朋友赴死？那你未承诺呢？比如，你曾经跟我说过你母亲留下守护的承诺。这一个是情义，一个是责任，有什么区别？情义是我雷无节闯荡江湖最看重的东西，我可以为之生，亦可以为之死。那责任是我出生以后便背负的，那是我不得不做的承诺。那倘若你要守护的人，要杀我，怎么办？那便说明我母亲他们错了，那人不值得我守护，我带你跑就行了。你赶紧走，找到最近的兵衙，走。叶姑娘，小心！好久不用这类武功，都会忘记叫什么名字了。自在心中生功。对，就是这个名字。叶安石，在天外天我叫叶安石，如今在回中原，还是叫我吴心吧。多谢大舅。我当是谁呀？上回放你回到天外天，这次你竟然还敢跑回中原？放我回，就凭你？
走了。是心剑与你产生了共鸣，幻化出了我的样子。阿娘，我真的好想你，阿娘。我和姐姐还有外公都已经重逢了，若是你和阿爹还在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像小时候那样一起生活了。傻孩子，没关系，只要你心里一直想着我们一家人就永远在一起。对了，阿娘，我现在已经是青龙守护了，可是我不知道作为一个真正的守护到底应该做点什么。在我回答你之前，你先告诉我，你为何执剑？因为我有想保护的人。对于守护来说，执剑的意义就是守护想要守护的人。想要守护的人。守护想要守护的人。守护想要守护的人。守护想要守护的人。好，时隔10年，这把仙剑终于有了自己真正的主人了。先把药喝了吧。不用担心我。其实，我早就想到会有这一天。踏上江湖路，有的时候你不想杀人，人家却想杀你，我都明白的。所谓身不由己，就是这样。可是这些都是错的。大家打打杀杀，仇恨不断，永远没办法终结。这不是我心里想要的江湖。我知道，你要的是鲜衣怒马，把酒当歌。是我想的太简单了吧？你知道我心中的江湖是什么样的吗？我曾经以为，江湖跟朝堂一样，只有无尽的野心。直到我遇见了你，遇见了无心，还有天外天、雪月城、暗河。我现在觉得江湖是一面镜子。镜子。人在面对镜子的时候看到的是自己，面对江湖的时候看到的是自己的内心。